是真不知道开播干嘛，你就天天要我开播，天天要我开播。晚上好，晚上好，晚上好。两天没见到我是吧？有几天没见到我是吧？一晴阿姨晚上好。我们现在才开播，我也不知道为什么开播，天天在他们天天在群里叫我开，叫我开，叫我开，熬不过你们呗，我就开了呗。我也没那么多故事跟你们讲，我也不想把生活现实中的故事在网络上讲，知道吗？我觉得没什么劲。谁都有心烦的事，对不对？对吧？谁在现实生活中都有心烦的事。穷人有穷人快乐，富人有富人烦恼，对不对？所以我也不知道开播干嘛。好久听你们的开播了，然后你们开播，你们赞还没给我点，还没给我碰个腕，你说我伤不伤心？对吧？替你们把播开了，开播到现在一万个赞都没有了，把赞给我干上去行不行？给我手机们发热。开播干嘛嘞？我开播见你们傻看着我，我傻看着你们，对吧？晚上好，晚上好。小章鱼来了，小章鱼，我也不知道开播干嘛，真的，我是真不知道开播干嘛。反正你们就要我开，就要我开，就要我开，那我就开了，就是。晚上好，晚上好。把你的粉丝灯牌升个级来，把粉丝灯牌升个级好不好？把粉丝灯牌升个级，别天天是一级。我的粉丝团什么时候才能出现十级的粉丝，才能出现十级的灯牌？说啥呀你们？别乱说啊！别在公屏乱说啊！刘大宇来开播 PK， 要不要我唱歌？我真不会唱歌啊！我是真不会唱歌，我也不会跳舞。我就会傻笑，我也没故事跟你们讲。你不是打得过我吗？上来不说打得过我吗？来了就别走了啊！来了就别走了，进来就别走了，进来认识彭少就别走了啊！你让我开播就等我陪我下播，哎，让我开播就陪我下播，好不好？来，说到做到的啊！你们要陪我能陪我下播的来跟我扣六，我看一下来，我看多少人，扣一个六，我看能沉到多少去，扣一个六啊！我看能沉到多少去，我看能加沉到多少去，扣一个六，一个六，你扣这么六不能加沉的。对，我看一下多少人能陪着我下播。这么多，为什么不加沉呢？为什么一个六都不加沉呢？感谢送的人气票。来吧，来来来，先把直播间分享一波，来把直播间分享出去，把直播间给我分享出去，人少了不热闹，人多热闹一点。来，每个人把直播间分享一波，然后每个人先点100个赞赞，把直播间数据给我做一下，别让我开播冷冷清清的，没面子知道吗？一点面子都没有。那我唱歌，不会唱歌，那我这个嗓子怎么唱啊？晚上好，晚上好。
对吧？人气票走一走，把直播间分享分享，把赞赞点一点。小怪物，小怪物是我认识的小怪物吗？看到我就心情好是吧？我看到你们也心情好。怎么这么晚直播？我没想着直播的，他们非要我直播，非要我直播，是谁呀？谁找我 PK？ 我不想 PK。我就想跟你们大眼瞪小眼，你们不去看电视，不去睡觉，不去哄孩子，你跑来哄我是吗？都跑到直播间来哄我是吗？哼！讲话再温柔点，我讲话不温柔吗？我讲话不温柔吗？我讲话很温柔啊。我讲话温柔吗？来，我讲话温柔扣一，我看下来，我不温柔扣二。怎么还有说我不温柔不温柔的呢？我又没骂人，我又没吼人，我又不说谁，这么温柔，很温柔是吗？我也觉得我温柔啊，我再柔点就变成娘娘腔了，我再不能柔了，再柔点就变成娘娘腔，我不喜欢娘娘腔，知道吗？对吧？男孩子有男孩子的魄力，对不对？也有男孩子的性格，不能再温柔了啊！再温柔就娘了，再温柔就要翘兰花指了，知道吗？懂什么意思吗？再温柔我就把兰花指翘起来了。对，男孩子说话就要铿锵有力，血气方刚，抑扬顿挫，是吧？什么时候直播？我也不知道我什么时候直播，忍不住了呗，就直播了，空了就直播了，闲了就直播了。对，不能女人味儿，真的不能女人味儿。没有坏人，我直播间没有坏人，我直播间没有坏人。我直播间进来基本都是我能看见，基本都是粉丝，没有什么流量粉。我这个直播间，我也没吹牛。我也没投抖加，对吧？我看到能看到我进来都是挂着我的粉丝，都是关注我的。你们关注了粉丝了，来升升级来，把自己给点个粉丝灯牌。来，没关注点关注啊！没加粉丝灯牌加粉丝灯牌。咦，十万个赞赞的，对，都是铁粉。我的直播间笑得肚子疼，我又没说啥，你笑得肚子疼。我的直播间基本上没有黑粉，也没什么黑节奏，为什么呢？你知道为什么我直播间没有黑节奏吗？是因为真实，对吧？是不是？对不对？是不是我的直播间真实是吗？来试着跟我扣六，我看一下。是的吧？哎，啥也不干，就是唠。我直播间啥都不干，就是唠嗑。就是聊天，就是玩儿，聊到哪算哪。我哪去年阿紫啊？晚上好。喜欢看我直播是吧？喜欢看我瞎掰掰是吧？喜欢看我掰瞎是吗？东扯扯西拉拉的，我那天看到谁说我开播有手稿，我一个毛线的手稿，真的，我开播没有手稿啊，没有手稿，不做任何准备。我觉得开播随性的聊才是最真实的，对吧？没有任何手稿啊，我不像有的主播一样，知道吗？第一个说什么，第二个说什么。接下来说什么？没有，不存在，就是闹。谢谢球宝奶奶。
就喜欢这种感觉。你们在公屏上夸我，我在这里笑。你们盯着我，我盯着你们的公屏，盯着你们打的字，我觉得这样挺有意思的。对，开播就是玩，开播就是闹，反正你们也睡不着，对不对？也不说人是非，也不说别人是非，也不想说自己的是非。我觉得是这样，人呐，没有谁是谁的老师，除了读书的时候，对吧？没有谁是谁的老师，所以谁都没有资格去点评谁。为什么呢？人无完人，没必要去点评别人。喜欢就守护，不喜欢就离开，就这么简单，对不对？开播的人太多了，各种直播间太多了，各种主播也太多了。你就记住一点就可以了，只要喜欢跟不喜欢，就这两点，咱们也不说啥，咱们也不去嚼舌根，你没必要去批判谁。你说个观点，你随便一个人说一个观点，一个直播间有一堆人站出来反驳你的观点，不管你说啥，还搞得自己生气，别人生气，对不对？有什么意思呢？那天我的群里面有个黑粉。你们说是黑粉，我没觉得是黑粉啊，就说什么什么演戏呀，什么什么剧本啊，对吧？你们说是黑粉，叫我把他踢了，我没踢，我没有踢，在群里人都知道我没有踢。我就问了他一句，我说我是剧本吗？我说我是在演戏吗？我说我是在炒作吗？他说没有，并不是说我威胁他胁迫他说的啊，他都认识我很久了。网络这个东西嘛，真真假假真，所以只有喜欢跟不喜欢，喜欢就守护，不喜欢就离开，把他拉黑，完事儿，别给自己找气受，你知道吗？是不是？来试着跟我扣波试来，觉得彭少说的试着跟我扣波试来。直播间很多都是年龄大的人，对吧？60岁的应该不少，对吧？来60岁以上扣个一，我看下来，我看多少人是60岁以上的。60岁的扣个一，我看下来。我今天才发现啊，原来我的粉丝还有20几岁的，认识我的还有20几岁的，60岁的扣一，我看下来。这么多是扣一的是吧？有句古话是这么说的：60岁是什么年？不惑之年，对不对？可能是看开一点，知道吗？没必要找自己走。咱们玩网络是干啥？你们看直播是为了啥？那问一下你们，看直播是不是就是为了两个字，开心？就为打发时间，顺便找点乐子，开心，对吧？是不是这样的？是的吧？不以物喜而不以己悲，知道吗？不用去较真。我错过了啥？我错过了开直播的人，我错过了开直播的人吗？我错过了谁？我错过了谁不重要，重要是你们别错过我，因为我开播没有固定时间。我觉得人呐，60岁之前是为别人活的，知道吗？为子女活，为家庭活。为自己的社会责任而活，对吧？60岁以后，记得都为自己活，知道吗？开心，开个心就完事了。男女搭配开直播好看是吗？行，我明天去把我秘书叫过来，要跟我一起开播，好不好？叫个黑丝吊带的秘书来给你们看，好不好？行不行？还有想看美女的是吗？哎呦！好吧，我明天去找个性感小姐姐，好吧，公司有，大家跟我坐在旁边，一边站一个，好不好？让你们看，行不行？我咋粘他呀？我粘不了他。